那其实，在俄乌战争呢，现在只是逼着准备上谈判桌，怎么上法，真的还不知道。但是加拿大这里却引起了一群这个当地人反北约的各种抗议。那其中加拿大也一样啊，在北约这里被要求要增加国防预算占 GDP 的2%。所以呢，连这一点呢，加拿大觉得做不到，因此内部的很多盟国的压力，尤其是美国嘛，要求增加呀。那他特别强调的是说，中国大陆的大规模军事集结让人深感忧虑哦。所以加拿大以这个理由来说，我们也需要增加国防开支。但显然，川普的盟友们说是被对于北约支出这些承诺失去耐心，答应的事情为什么还不做？他2032年。时间还那么久哦，这样要加大承诺啊。那共和党的议员说远远不够，要赶快立刻现在就要赶上这个进度才行。但是这个抗议活动正在大规模进行的时候，画面上我们都可以看到哦，这一群朋友跟警方还造成了一些冲突啊，烟雾弥漫啊，各种的互相的激烈的情况在进行当中。他们的总理杜鲁道在哪里？在泰勒斯演唱会，还跳舞跳得这么的开心，劲歌热舞起来了，这么四海升平，让画面一流出来之后，加拿大的民众整个爆锅，在社群平台上的舆论完全是展现不满，对于民众关心的事情抗议，甚至还有人被逮捕，有人受伤，总理一点都不关心，完全是冷感吗？因为过去他也曾经过在原住民的各种争议活动的时候，他跑去度假。加拿大人已经对于杜鲁多这种行为不是第一次了，上次他道歉了，这一次道歉还够吗？那过去也有花工厂不手软啊，他花平常比其他总理都还要多的预算跑去度假，20万加币等等的8倍的比例，跟其他人比起来，已经在名义上面受到了很多的挑战了。现在还有继续开演唱会的余裕啊！哦，所以欧洲要援乌克兰，现在已经是最后一搏了。加拿大会怎么做？其他国家会不会改变态度？法国外交部长说，西方盟友啊，不该对于支援乌克兰抵抗俄罗斯画红线。那至于法国呢，会不会真的派部队参与呢？我们不舍弃任何选项，就是还是口头上非常的支持啊，没有红线啊，也没有底线啊，哦，但还会给多少资源呢？那像美攻陆军战斗的战术导弹这些系统飞弹，乌克兰已经获准使用。那接下来进一步，暴风影已经飞弹袭击击毙了500名北韩军，这是媒体的报道。这是这个飞弹炸到俄罗斯本土去，炸到的是谁？炸到这个地下指挥所，却是损失的大部分是北韩官兵吗？那还有1名俄军将军，10多名俄国的军官，这些都还要再查证。但媒体报道目前是这样啊。还有英国主导有10国远征军联合的部队训练，也第一次准许了乌克兰一起加入，作为观察员。那同时，美国国家安全顾问，这个是未来即将接任的沃尔茨，他说呼吁俄乌要停止升级的战事，准备要展开谈判，甚至进一步说到时候川普会成为谈判的重要的协调者，这是美国非常明确的态度喽。但是呢，接下来还会支持向乌克兰提供远程飞弹。那怎么同时可以进行？有点矛盾呐。所以川普如何终止战事，就是大家关切的喽。其中终止的方式会不会是全部给俄罗斯？不可能的话，那就是美俄共管喽。那乌克兰的土地，甚至今天有传出各种的版本啊，军事政治计划分成3块，争议领土、亲俄国的实体、俄国的领土，就把它通通切开来。2045年前要达成的军事政治计划，一分为3，国家就直接被分裂啦，被美俄直接喜欢的自己带走，这样吗？那中东有没有可能因此被俄乌战争拖下水？是这样想的，因为莫斯科还透过人口贩运网络招募了数百名也门的佣兵投入乌克兰战场。这个显示呢，其中有胡塞组织的关系很密切。所以才会有媒体说担心，是自由时报担心的，俄乌战冲突会扩展到中东的新战场吗？而以色列领空有没有破防？过去它的领空防御是最强大的，但这一次呢，陆续有250枚的火箭攻击之后，发现已经部分被突破，造成至少6个人损伤，军事基地啊一些房屋毁损发生了。这就是目前真主党目前对以色列最大规模的行动之一。川普亲自要坐镇加沙停火谈判吗？准白宫发言人特别讲啊，到时候首席谈判代表就是川普，会努力让被俘虏的平民老百姓在加沙这里顺利能够回家。那有这么多场战事，亮哥怎么看？包括了加拿大，当然又是另外一个逆风的超车。因为加拿大的选举是明年10月了。
我们讲的是表定啊，那当然随时可以提前选举了啊，那他是必然落选了，他民调已经低于25了啊，所以我觉得现在就是有点苟延残喘啊。现在实际上欧美有很多苟延残喘的政权啊，那都在那边作怪啊，比如说美国就是拜登嘛，拜登你在干嘛？你1月20号就要下台了，就在那边提供远程飞弹给乌克兰，准许他打，那你这个局是要谁收拾啊？对不对啊？那个德国总理肖兹也是啊，德国明年2月就要改选了，那加拿大是明年10月，可是没有人知道会不会提前啊，就这样啊。所以我觉得现在这个就是欧美政局的悲哀啦，就你们这些啊，都已经快走的人在那边搞怪了，或者在那边搞得国家整个政坛缺乏领导嘛，那社会就一团乱嘛。我觉得现在给人家的感觉就是这样啊。那川普坦白说，川普那个国安顾问那个华尔兹说他个人主张还要继续提供远程飞弹，你认为川普会同意吗？我不这么认为。是啊，矛盾。他就在那边自己讲啊，就是你不觉得现在就是很奇怪吗？我难以想象啊，你川普要跟俄罗斯谈判啊，你还不停止这个远程飞弹供应？没错。那俄罗斯就觉得你毫无诚意，我到底要跟你谈什么啊？可是这里现在就是很麻烦啦，就是因为我刚刚不是跟你讲那个乌克兰的民调吗？就是乌克兰大部分的老百姓真的是已经觉得拖不下去了。那个盖洛普今天还有一个题目啊，你愿不愿意做领土让步来达成停火？竟然有52%同意耶！这一题以前不能问的，这一题以前根本就是禁忌啊，反对的只有38%，拜托停止战争就好，就受不了了嘛，心情就受不了。而且我跟你讲啊，俄罗斯还没有用最毒辣的招数了。他如果去炸从波兰过来的输配电呢，那12月就是冬天呢，你乌克兰撑得住吗？我们现在讲的已经不是战争了，就是你要不要投降啊？因为乌克兰现在缺电的地方有1/3啊，它现在的电力除了那个核电之外啊，扎波罗热那个核电厂不能打嘛啊，那另外就是波兰拉那个输配电过来啊，输配电如果俄罗斯疯了给你炸了，你怎么办？12月很冷所以我说啊，这个局啊，我就觉得拜登真的是非常不负责任啊。而且坦白说啊，你说你要帮乌克兰，那请问你提供几枚我们讲的陆军战术飞弹啊 ，ATACMS？ 那个英国的《泰晤士报》他说拜登大概提供50枚，我觉得这个简直不负责任到家啦！50枚能干嘛呢？我觉得它大概只有一个功能啊，就是在那个库尔斯克阻止那个俄罗斯跟北韩的军队做集结。那集结你就炸他嘛，因为今天就传出一个新闻，说北韩有一个部队集结被炸死300多人，可是没有办法证实。对，大概就只有这一类啦，不然你到底能干嘛啊？所以我觉得拜登就是要你撑到1月20啊，你不要在我任期内倒下来了，就这样了。那看起来川普是极力的想要快速解决，但问题是这个解决的结果会是什么？1分为3，领土让出去，美俄共管各拿一点好处。林哥。我觉得川普很难快速解决了，因为拜登现在就一直在冲康他，就要把整个战局搞得更乱了，让你更难解决了。那现在的情况演变就是这样，这会非常麻烦。那我是觉得加拿大很有趣啊，杜鲁道当然他可能觉得意识到自己快下台，就随便无所谓。那可是问题是加拿大要为了美国的要求，他要去增加他的国防预算。我就一直觉得很奇怪，他的目的是为了因应中国大陆的威胁，我实在想不太出来中国大陆对加拿大有什么威胁。砍伐出兵，你要知道，历史上唯一侵略过加拿大的国家是谁？你知道？是美国，真的、是，所以连俄罗斯都没有。对啊，所以我就觉得这个非常趣味啊，他到底想要干什么？那当然我知道他承受到北约的压力啦，他必须要去做这件事情。那加拿大在某一种程度上，基本上已经是美国的小弟，
所以美国叫他干嘛，他很难不做什么。可是我觉得加拿大人自己是不是也要去想一想，你去跟一个东方的大国作对，到底对你本身的好处到底在什么地方？所以北约这个抗议才会很激烈啊，是啊，民众的怒吼。因为其实对加拿大来说，他真的面临这么严重的生存威胁吗？看起来根本没有啊。我从来没有听说过哪个国家以加拿大为敌，那我真的从来没听说过，所以这真的是很奇怪的一件事情。然后西方现在这些，包括法国、包括德国啊，每一个都讲了一口这个非常好的仁义道德，对，都讲的跟真的一样。每一个都，我们绝对不能放弃，要支持，不排除。法国已经讲了2年，说他不排除那个出兵了。那你出了没？你出啊！你法国赶快派军队去支援乌克兰，乌克兰现在最需要你啊，对不对？那你怎么不去？奇怪哎，马克龙没事还在谴责说西方这些人不可以，你们怎么可以退？那你去啊？你怎么不去？对啊，你们都在讲而已嘛。实际上，法国对乌克兰的援助也越来越少，事实上就是这样啊。德国也是一样啊，大家都弄得跟真的一样，实际上根本没在做这件事。那这瓦尔斯上来，其实川普给他的任务就是叫他谈判。那我认为瓦尔斯为什么说我们还会继续供应这个远程飞弹，是当时那个场面他应付一下而已。哦，对啊，说而已，不要认真是吗？不可能啊！川普上来，你再供应他远程飞弹，那就是要这个战争继续打下去嘛。就是这样啊，那大家就来玩嘛，那看谁受不了。那至于说传出来这个所谓的要把这个乌克兰领土一分为3，老实讲，这是乌克兰的媒体讲。那乌克兰的媒体呢，最近这2年，它的错误率是超级高的。哦，我们就以北韩来说好了，他们现在又告诉你说，北韩有几百人不知道被他打死了，对不对？500人，可是Austin 说他们还在接受训练，还没有投入战场。哦，那所以到底是怎样呢？所以我认为这些讯息就真假真真，我们大家看看就好。但是问题，人命的损失是真的持续在发生。舰长，但是我觉得俄乌战争现在已经趋近尾声，这是一个没有办法改变的。因为川普只要上来，他什么事都不要做，他也不要去劝什么，他只要斩断这个军援跟军事武器的这些援助，就 game over 了吗？就结束了。北约不可能，你不要去听北约任何一个人部长啊什么讲一个什么东西，只要美国停止，他们不可能带着去。而且最近你有没有发觉，这个俄罗斯它试射了一个中程的，就是可长兼备的一个这个导弹，能够打这个2500到5500的这种距离的，那个距离涵盖哪里？就是北约欧洲那一带。所以他在警告你们不要乱动，因为他们也预料到，我说俄罗斯也预料到要结束了。但是我觉得我们应该要好好的看一下俄罗斯的这个借鉴，尤其对台湾。普丁最近讲了一句话，我觉得是非常有深意的。他说美国在台湾复制乌克兰的经验是什么意思？他其实当初为什么挑起这个战争，他就是在诱惑乌克兰一个你根本不可能做到的事情，就是加入北约。那我也知道这个就是俄罗斯的红线，你只要加入，看起来要加入，他就会动手。那美国怎么对台湾的？就是各种的诱惑你可以独立，而你这个独立就是北京的红线。所以他现在在复制这个，就是希望说，明明这个不可能，但他就让你觉得可以，也许有一天北京就被逼得动手了。这就是他在复制的经验。那我们看乌克兰今天怎么样？乌克兰原来在战争之前有4130万人，我今天特别去查一下他的相关的资料，死伤超过50万人，国内流离失所超过800万，国外逃难的超过700万，这个严重受影响的是1600万。乌克兰坚持到今天，你能不能告诉我他们得到了什么？他们什么都放掉了。现在战争快结束了，我觉得这个时候台湾人一定要看清楚、记牢了乌克兰的下场，这是我们的前车之鉴。你不要认为说跟我们无关，一模一样的事情，看起来美国希望发生在台湾，你没发现吗？他现在所作所为全是如此。可是你知道乌克兰得天独厚啊，他后面这波兰他逃难，人家走路都走过去了，而且到目前为止，美国支援他2000多亿，这个欧盟、英国那里也支援他2000多亿美金，大概这样子。我问你，将来有一天，美国会怎么支援台湾？他会跟我们钱吗？他会跟我们武器吗？光一个海他就送不过来，所以真的希望台湾人好好的以乌克兰为鉴，看好他们的下场。
不要跟我们要钱就不错了。来看看，在昨天有一个最新的国际间的消息，新加坡前总理李显龙从昨天开始访问中国大陆啊，包括苏州、北京、上海。都得到了非常高规格的对待，当然也即将跟习近平见面。那他卸任之后首访中国，很多学者说，也许他可以在中美之间扮演沟通的角色吗？但他自己被问到川普上台之后对台海的影响，他的看法是什么？听听他的谈话。Singapore react trying to keep peace between the two sides from the Taiwan Strait, as she always did in history? Well, first of all, we have never tried to keep the peace. We have always prayed for peace. It's a big difference. It's beyond our powers. We wish both sides well. We are friends with both sides of the Taiwan Strait. 为什么大家都笑了？因为他讲就是大白话嘛，那他只能用祈求的啊，他有什么能力介入呢？而台湾又有什么能力可以阻止战争呢？新加坡前外长杨荣文说，当中国人说我们没有帝国野心，因为这不是我们的本性啊。他希望西方能够了解，这个是有可能美国要花20-30年才能看清中国。那如果说在这样互相不够理解的情况之下，也许他们认为说李显龙帮助美国了解一下吧，沟通一下吧，但他自己就认为真的只能祈祷才能够达到的和平。而川普即将上任，跟马斯克之间的关系最近成为外媒里面非常高度关注的话题，因为只有降狼金桃嘛，自由时报特别去报道为什么两个人的这个，尤其在美国历史学者的这个纳索的直言里头，天才跟这个明星只能容下一个啊。所以，川普跟马斯克能够感情维持多久的兄弟情呢？尤其是中国议题，中国立场，马斯克明显的跟中国大陆做生意嘛，但跟川普的反中可能关系会越紧张。华尔街日报甚至说，中国想要透过马斯克来规避川普抗中的政策，马斯克可能是所剩不多还能当中间人的选项，但川普买单就看川普咯。所以正在跟中国政府做大力资助要求的全球性产业竞争底下继续做啊。它包括电池、太阳能、航天发射，在特斯拉在中国的市场目前是处于劣势，是除了内卷的各种原因之外，还有因为他们没有智能驾驶的系统。特斯拉要等全自动驾驶获得批准，这跟网络、跟卫星都有关系。所以马斯克还亲自跟李强请求允许核准啊。但是呢，企业家在美国的企业一样，全部都往大陆去走市场法则嘛。库克、苹果也去了，听听他怎么说。I'm thrilled to be here, and I'm so proud that Apple has an exhibit here with our partners. So how do you value your partners in China? Oh, I value them very highly. We could not do what we do without them. 没有中国的合作伙伴就没有今天，所以它亚洲最大的 iPhone 的这个旗舰店也在上海啊。那所以企业走的跟政府走的显然是两条不一样的道路。美国如果取消中国最惠国待遇，平均关税从19.3上升到60，会有什么影响呢？这是未来即将面对的事情。墨西哥则不管川普2.0或现在的政策是什么，接下来会斥资27亿美元，即将要扩建太平洋沿岸的这个海港啊。这个海港被认为直接加剧了墨西哥可能成为中国进入北美市场后门，这个是美方的担忧。亮哥来看看李显龙这次的出访。我觉得坦白讲了，习近平跟黄循财就足以处理跟新加坡的关系了啦。那李显龙对别国的事情他也不会去介入了，所以我觉得比较像是一个老朋友啦。因为卸任了嘛，那坦白讲，那个新加坡的官员也很知道分际的啦，他也知道他退休了，所以权力就在黄循财那边啊。所以我觉得我们也不要完全从说他要影响什么去理解了。我觉得就是个老朋友，那也许中国大陆有一些问题会请教他的意见，因为觉得他有一定的智慧嘛，治国的经验嘛，那个也不一定会公布了。所以我觉得是比较是这种性质啦那我觉得我们不要用这种角度去理解马斯克了。马斯克聪明得很没错。你认为川普的人事案他都没有影响力吗？他说100%是川普决定的，你相信吗？比如说这个商务部长鲁特尼克，很多人就认为是他推荐的。
他不承认，所以他很聪明的啦，他知道政治人物需要的是光圈，然后川普是最骄傲的人嘛，所以所有都是他想的啊，所有的功劳都归他。他才是主角，这个他一定会的啦，你不要低估他啦啊。那你说他有多亲中？那如果他那么亲中，干嘛把 SpaceX 的供应链从台湾搬走嘞？显然他也会在乎美国的国家安全利益啊。而且中国大陆有一些是真的不会给他啦，比如说星链，星链这是国家安全问题，没错，怎么可能给你做？还有那个无人驾驶，中国已经有4个公司投标了，他就是没进去，因为我怎么知道你会不会勤收啊？卫星看了什么资讯，然后把一些什么对不对输回去美国啊，谁知道？所以我觉得他有自知之明啊，他可能在中国要的，比如说电池啊，继续的合作，储能系统有机会做一点生意吧啊。那我觉得他更多的是在美国的市场啦，你不要以为是中国市场，美国有很多东西，他跟川普好朋友是有好处的，当然比如说 NASA 跟他的合作，是对不对？NASA 又不要跟波音来跟我合作啊，SpaceX 赚多少钱啊？还有美国现在的低空经济也刚开始啊，那规则谁来拟？搞不好就是他嘞。那中国大陆低空经济已经开始啊，美国要刚开始啊，还有美国的无人驾驶系统规则谁来拟啊？搞不好也是他嘞。那个赚的钱也很大的啦，所以我是觉得真的不要太简单去看他啦。他非常清楚他是不能选总统的，他出生在南非，他不能选总统的，所以你不要去误解啦，说怎么他也要选总统，不会的啦，他聪明得很，他知道川普就是要这个 jelly fans， 他不会去跨越那一步的啦，那他也不会笨到入阁啦，不会的，他就帮川普进来整一整那个政府部门啊，提高效率，3预算3编制。那这样就可以跟川普维持相当不错的关系了。我觉得川普跟他在一起，完全就是因为他认为他很聪明。那聪明人欣赏聪明人，他觉得全世界只有马斯克跟他一样聪明。我觉得他们是这种关系啊。我相信算是天才惜天才嘛，不知道还是狂人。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新加坡前总理李显龙到中国大陆这一趟呢，看起来是得到了非常高的礼遇，有些地方其实也很值得台湾借鉴。其实你说新加坡这个李显龙他跟习近平啊，或者去跟大陆的这些官员啊进行这些交往啊，那有人认为说他在中美之间扮演角色，我认为他绝对不会去扮演这个角色。他大概唯一会扮演的角色就是帮新加坡帮黄英才敲敲边鼓。可以拉一点线，让新加坡跟中国大陆能够多一些其他的合作。他不会傻到去介入中美这2头大象之间的事情。他得罪哪一方对他来讲都不是好过了，对不对？他也没有必要选边站，对他来讲就是这样。所以能够保持距离，以策安全是最好。我觉得他能够尽量不谈这方面的事情，他就不会去谈，因为这个说真的也不关新加坡的事。所以我觉得人家讲的很明确啊，就是我只能祈求台海之间的和平啊。我根本没有办法去维护或影响这个东西，这不是他这种量级的国家做得到。所以我觉得务实是好事，我也觉得台湾应该也要很务实去看待台湾在世界上的地位。我们常常吹得跟真的一样，好像全世界都在注目台湾，全世界都认为台湾多了不起。其实台湾自己要知道自己所处的地位，才能够做出正确的判断。那但是我觉得现在马斯克这个东西，当然很多人是看衰他们未来是不是很快就会翻脸。我不否认，我也是看衰的那一个。为什么？因为我觉得这2个人都太聪明。那2个太聪明的人呢，对对方都有所需，那总会有在某一些地方他们意见开始不合的时候，所以就看什么时候进展到那一步。但这一步可能没有大家想象中那么快。那实际上，马斯克当然不是单纯去为了跟川普交朋友而去，绝对不会是这样。他有他的目的，川普也有他的目的。那马斯克为什么要维系他在中国的这些东西？实际上，他跟中国大陆结合，他可以获得很多好处。但是问题是，他也知道中美之间现在在对抗，
很多东西慢慢优势也不在。就好像亮哥刚刚讲，你说自动驾驶，我绝不相信中国大陆会允许他做这件事，不可能，因为这个会直接接触到国家机密的东西。他如果把这些资料全部都传回美国去，那中国大陆绝不可能允许这种东西，美国也不会允许其他外国的企业在美国做这件事。同样的，中国大陆也不会允许，这都是很正常的。那但是，我必须说，川普现在上来好像真的打算对中国大陆开闸，就取消最惠国待遇。把所有的关税全部都拉到60%以上，我是觉得这个当然会对中国大陆跟美国之间的贸易造成很大的冲击，但是美国自己，因为美国有很多基础民生用品都是来自中国大陆，你这些东西一下涨了60%以上，美国自己不会出现问题吗？我真的觉得这是川普自己要去考量，这个冲击也许大到不见得是他能承受的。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新加坡前总理李显龙正在访问大陆，怎么看？李显龙或是他的父亲，都是这个世界上很多人尊敬的一个政治人物。像有一次我看李显龙他在当总理，他讲了一个大概半个小时的演讲。我看那个时候我真的很感动，我觉得这是一个伟大的政治人物。他就讲，因为人家问他说，中美你要怎么样选边站？他说我们永远不选边站，我永远都是为了我们新加坡自己的利益。这是他那时候讲的。他说：“这不代表说我们跟中国或者跟美国没有任何的这种意见不一的时候。可是如果意见不一，我不会对抗，我会去想尽办法跟他们沟通。代表说我们是按照我们国家的利益来跟你这样子去讲。他说，如果我们的人民不接受我们的想法的时候，我会想办法跟我们的人民沟通。代表说我这个政策是为了绝大部分新加坡人民做考量。听他那个一讲完，就说。”面面俱到，真是一个当个领导人就应该这样。至于你说他的外长说中国从来没有帝国的野心哦，你说一个国家有没有野心哦，你不要去看他怎么讲，你要看他的历史，这个历史就可以看得一清二楚。中国5000年的历史从来没有去侵略别的国家，元朝根本不应该算中国的一个正史，因为它是一个。观众朋友平安，欢迎收看 TBS 新闻大白话，我是王浅秋。首先介绍这一节，跟我们一起讨论最新国际国内议题的来宾，第一位是耶鲁政治学博士郭正亮亮哥，大家平安。资深媒体人谢寒冰，主持人好，大家好。前张检舰长黄征辉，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一个最新的消息是来自于在一个国际的安全研讨论坛会上面的，蔡总统去演讲，演讲内容是什么？被引述的内容是乌克兰呢应该比台湾更需要美国武器。所以武器我们晚到没有关系吗？这是我自己 OS 啦。他是说没有关系的，武器可以先交给乌克兰，乌克兰战胜的话就可以嚇阻中国。那被很多的现场媒体的引述的推论就会认为说，表示其实乌克兰战争息息相关的影响了台海的安全。推论的论点是这样啊，我们没有忘记2023年4月，当时蔡总统出访的时候碰到了他的姐姐，6年没见了，在美国团聚。The whole family 整个家族都在这里啊，蔡英文说有点激动，所以如果我们台湾真的跟乌克兰下一个息息相关的战事可能性的话，那我们就会他的家人都在美国啊，那我们其他人呢？我们都在这里啊。那《卫报》甚至证实蔡英文前总统原本10月是要访问伦敦的当时不就有消息报道出来说，因为他们的外长要去访中，所以把它推迟嘛。结果媒体证实的确如此，是英国的外交部插手要蔡总统的行程改变，因为理由是避讳破坏同一个时间英国的出访行程，才会影响了这个跟中方的行程，所以才会转赴到法国去那赖清德大内宣的总统这个各种的言论啊，不停的蹭我们冠军的棒球队啊，所以飞机要伴飞迎接这些胜利的英雄回国，还有要喷发这个热焰弹是必然的。那有媒体好像报道说，好像热焰弹不够等等的那顾立雄特别跳出来说，这是历史性的一刻，这些不管是飞机伴飞还是释放热焰弹，都是必须要做的事情，所以不会影响任何的战务这个编组的问题好，我们准备好了吗？像以赖总统的说法，蔡总统的说法，他们都告诉台湾必须要准备，尤其是川普2.0，接下来就是要台湾进入
更严谨的准备状态啊！准备什么呢？是40万民兵打城镇战吗？国军的大教招第一次进到了校园呢，到了教招地点在非军事营区正大的校内研创大楼实施7天的旧制的教招，强化防务。虽然没有发弹药了，但是该有的这种装备全部都发，还把它区分为身手、手手的各种操作，作为未来的准备，全面在准备了。那赖清德总统的外交之旅，还因为担心会引起中共军演呢，国防部还悄悄修改了一个叫什么呢？防空警报发放线距离。这是根据林传媒的报道，就是说国防部定义这个防空警报发放规定呢，重点在于，防空警报过去要70海里啊，这样的距离就要发啦。那现在呢，缩短24海里，越来越近啦，就是还远就不用发啦。其实我们收到警报，不是上次只有那个卫星经过台湾吗？那民众只有3分钟可以躲警报，这也是一种准备嘛。我们准备的除了军事上要准备战时啊，要民兵，然后还要更新全国的民防应变手册。那应变手册里面告诉大家，如果你没有办法立刻前往避难，这个警报响起，没有办法来得及去避难所，就要远离窗户，到第2道砖墙以上的房间去避难，才不会被玻璃溅飞而造成的伤亡哦。好，顾立雄特别讲，源自于敌情的威胁，告诉大家说我们不得不做很多的准备，应对啊、应处啊，不可以让其他国家来自于无人之境这样子来处理。所以台湾的警备还有整个国防的准备，不断的在升级，来自于谁的要求？当然是美国喽。美国一直在问一个问题啊，那台湾准备好了没？你有没有办法做连内部的各单位军种的合作跟联系都有问题吗？这是美方认为的，让他们感觉处于不安的状态吗？所以参谋总长梅家树特别要求军方主动找各部门做兵推，而兵推直接美方也加入了。美方加入的目的呢，是希望透过美方的经验协助台湾整合，还是就直接美方的情报、美方的入到我们中枢防卫兵推，意义又是什么呢？日媒报道说，因应台海紧急状况可能随时会发生，所以美日已经准备在菲律宾跟日本都部署飞弹。这项军事计划呢，已经密切的在进行，包括在日本西南方鹿儿岛、冲绳县、琉球群岛，还有菲律宾的这个飞弹部队。美国陆战队有一个陆战队的滨海团会部署到这些地方，同时处理包括太空啊、网络啊、电磁波这些美军的部队也会驻扎在菲律宾。他们都认为台湾随时可能会出现紧急状态。亮哥，蔡总统这样出访去演讲好像讲的这个武器啊，台湾现在不是说叫你赶快交付我们吗？他说的好像是先给乌克兰，我们不急。他说我们还有时间。我不知道蔡英文是不是在暗批川普啊？因为川普1月20号上来，可能就会立即对乌克兰做极限施压，进行停火谈判。事实上，我刚刚看到盖洛普最新的民调对美国的信任度大幅下降有人问乌克兰那个到时候跟俄罗斯谈判，谁最适合当中介？结果民调第一是欧盟，欧盟是70%，那第2名是英国63%，川普49%。还有49%。我觉得他们不要找美国吧，他知道川普对他们不会太有善意了，他就是要搞定我还看到另外一个民调也是盖洛普，大家可以上网去看，这都是公开的乌克兰人对美国领导人的表现在2022年2月发生俄乌战争第1年，对拜登的表现63%，高度肯定现在只剩下38%。所以我就做一个直播我说乌克兰也在以美论所以我觉得蔡英文不要去搞一些可能跟明年的美国的实际的现实就不符合的东西了。你这样给人家会感觉你是不是脱离现实，诚意过高，结果到最后没有人理你。那你这样不是让台湾更失去信心吗？比如说我举例了，肖兹明年2月德国要改选，肖兹上个礼拜突然打电话给普京
那第一句话就跟普京说：“哎，你什么时候要撤军啊？”那大家都知道这个是开场白啊。事实上，真正的议题是什么？普京又问他说：“你什么时候要恢复跟我们买天然气啊？”哎，我就是这就是这种议题啊。所以我跟你讲，他们都已经知道川普不要绿能了。所以为什么我不能买天然气？那他也知道川普即将要跟俄罗斯至少要有一定程度的和解了。那俄罗斯天然气当然要卖到欧洲啊。所以现在是很多国家都在动了。那只有你台湾前任总统、现任总统完全不进入状况，你觉得这不是一个很悲哀的事吗？而且林佳龙也被派去乌克兰，都同一个逻辑啊。现在全世界最积极支持乌克兰战争的就是台湾。然后你去看那个美国的态度，现在是拜登啊，拜登主要是在撑说你1月20号之前不要给我倒下来。可是川普呢？川普的态度已经非常清楚了嘛，你自己去看盖洛普的民调嘛，对不对啊？那还有，我看到我们国防部啊，说对防空警报的发放距离啊，这也是很奇怪，说之前是70海里啊，对，直接缩短。那我请问一下，大陆军机越中线没有进入70海里吗？早都过了。你为什么不发放台风那个防空警报？那大陆的军舰有没有进入24海里啊？恐怕也进了吧。那你怎么没有发放防空警报？我跟你讲，我讲白了就是我们从来都不发放防空警报，真的，因为他怕当作没发生，他怕引起恐慌嘛。如果是真的是人家越中线或者进入你的临街水域24海里，你就要发防空警报，这是多大的事情，你知道吧？这等一下舰长可以说明，就是说大陆的军舰真的就已经进入你24海里了，那我也还没看到你发布啊，那更不要讲你说70海里，我认为早就发生啦，所以我不知道啦，我不知道国防部现在发布这个是要干嘛，因为大家都觉得你是玩假的啊，你是意思是以后要玩真的，是不是？那会不会我们每个礼拜都有防空警报啊？这可能性是有的，因为对方的军机、军舰确实不断的在进入你的海域啊。哇，邱也不敢，他不敢这样，真的来影响选情，人心惶惶。要做偷偷做，私下做，预算编的就好，花钱消灾，这样吗，斌哥？我觉得蔡英文现在是故意在给赖清德冲康，我觉得是他很故意啊！哇塞，直接告诉老美说，我们不需要武器，乌克兰先用。然后还要求他直接指明要美国竭尽所能去帮助乌克兰。对呀，你到底在讲什么？管的太多了哦。什么时候我们可以对美国指指点点？我真的觉得是怎样？你生怕川普没有注意到你，对吧？我觉得他到底在干什么啊？那既然我们都这样讲了，那现在美国欠我们的武器，他就可以无限期推迟啊。不就是这样吗？你自己说不急啊，他说我们还有时间啊。对啊，我们还有时间啊。我的天，还有什么时间？太多了。还有什么时间？我真的不知道。看起来时间越来越没有了。那蔡英文，你到底是故意去国外害我们的，是吧？把武器推走，把东西全部给别人，然后台湾就负责当冤大头。反正他不是总统了，他无所谓，他不在外，不在这。对啊，所以我就觉得他是怎样？他是故意。你看赖清德，你现在出不来吧？老娘可以出来，我就到处跟你乱讲，看你怎么办？是这样吗？这很危险的，拜托蔡英文，你好歹是前任的元首，不要干这种事情，你把台湾置于非常危险的境地。然后我们现在摆明了就是要搞全民国防，可是你要搞全民国防，我说真的我也不反对，你就真搞啊。那你又不搞，每次都搞这种装模作样的东西，去找了政大，请问一下为什么要找了政大？我就不懂，比较空旷吗？政大比较空旷吗？然后再来呢，你看到它里头装备摆的跟真的一样，他弄的那个睡袋，那是个帐篷，你知道？那请问一下，你在他那个是在室内，你在室内弄这样的一个蚊帐，请问一下，你到底在干嘛？我实在不知道这样在训练什么。你要么就真的让他们露宿嘛，你不是要训练吗？那就露宿啊。然后你准备了这么一大堆武器，不给弹药，你到底要练什么？我不晓得要练什么。你连弹药都没有，他到时候你怎么知道他会被操作？就大家拿出来比划一下就是。那你要不要发气弹给他们了？我觉得还比较有用。
这是 cosplay 吗？对啊，这不然到底在干嘛？我真的不懂，这样在训练什么？全部都不给弹药，我也不知道到底要干嘛。所以我觉得民进党根本在玩半吊子的游戏，假装一副好像想搞全民国防，可是实际上没有，就只是掩人耳目，故意演猴戏给美国人看。然后呢，防空警报现在讲的跟真的一样。其实他宣布这个代表什么意思？你知道？代表因为老共进入24海里根本已经变成常态，所以我们自己也主动退守。我们现在所有的防卫线就24海里以内。就全部都不要了，过去的海峡中线什么都没了。现在他就是在老实告诉你这一点了。那好，你现在宣布了你要做哦，你说你要发放防空警报，大家不会以为防空警报发完之后，大家听有防空警报就算了，不是这样吧？防火警报一样吗？你要有接下来的措施是什么？我们小的时候是真的会发防空警报了，那个发防空警报都有教我们要就地掩蔽啊，干嘛什么东西啊，家里灯火全部都要关掉啊。那请问一下，我们现在要不要做这件事？那如果不做这件事的话，发防空警报干嘛？那做了这件事的话，社会会不会大乱？或者大家会配合？是啊，所以我真的觉得我不知道他们到底在干什么。然后他现在说因为我们缺乏全民总力整合，所以要借助美军的经验。美军有什么全民总力整合？美军上次动员全民打仗是在第二次世界大战，还让其他国家打仗啊？我不知道这到底在干嘛。所以我觉得我们根本都在演戏，自欺欺人，不要再搞这种账面上的游戏。我看我们这些军事准备，以辜立雄部长的说法，看起来就是要跟美方交代的，因为美方一直觉得我们准备不够，所以我们要再加强。其实整个的现在，如果万一将来发生了这个台海发生战争啊，整个美国要怎么做，我们国防部在怎么做，我们政府的意向，其实现在都非常清楚，你不必去猜了。所有的这些东西都在符合这个。第一个建军就是第一个。不对称战力，就是什么无人机啊、弹簧刀啊、什么刺针飞弹啊、标枪飞弹，这是一种。第二个，把台湾建成刺猬岛，然后这个标准飞弹啊，什么熊2啊、攻3、攻4啊，什么攻3、攻2啊，什么的这个防卫的台湾装满满的，这是建军的。然后再来国防上面呢，就是结合民力，记住就是结合民力。但因此，将来你不要认为说，打仗是。万一打起来是革命军人的事，对不起，全民都在政府的计划之中，这也是美国的一个想法。他认为这样子台湾就能够撑住一段时间。但是大家可能忘了一件事情，战争都是以己之长攻彼之短，要跟解放军相比你是不是解放军是一个标标准准打不对称作战起家的？因为早年他是小米加步枪，他到现在你去看他的国防部的那个组织底下你看，像如果你查我们国防部的组织，有陆军、海军、空军、联勤，对不对？等等，你知道他那底下1、2、3什么2炮下来，最后有一个叫做后备预备役。我查了一下他这个里面的所有的资料，你看他的如何训练民兵，好比说那个所有的渔船有20万艘是在他这个那边的这里面的，只要鱼闲的时候，就是不是捕鱼的这个繁忙的时候，他们都会去。做一些这些训练，这是他们在做。那平常你去看，所有的这个地方的训练，男的、女的民兵在那里训练，解放军是最有经验打不对称作战，他最能够结合民力。反而我们国军，因为一直以来我们都认为我们是强大的国军，我们有美制的装备，所以他几乎都不太重视这些东西，总认为那是不入流的。不是一个主要的一个途径，这个是一个我们国军应该，你就是想，你要做这样子做，你打得赢解放军的这一方面的做法吗？如果打得赢，你试试看。那我们最会的就是什么？你知道？好，我们来结合民力，我们要动员民力。最后开会开了半天，所有的都是监副总长监这个，那个监那个都是监，所以没有多一个人，但是他这些工作计划上都有了，可是，在解放军他是彻彻底底的有一笔预算，我查一下，大概是3%，以今年的预算大概70亿美金，他在做这些所谓的后备的啦、民防啦，做这些训练，所以政府在做这方面，你真的要去想一想，你能够打这种不对称作战，结合民力，你打得过解放军吗？因为现在美国的即将接任内阁的几位相关国安国防的团队都认为，台湾要玩真的，不能所谓准备备战玩假的。